百年贝纳利却抄袭春风。本期拆一台贝纳利的702发动机，也是钱江骁700的发动机。我开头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拆着大家就明白了。首先大家看外观啊，跟那个川崎126N的发动机，或者说跟春风650的发动机是不是长得一样？春风的700又是在这基础上扩过来的，已知是先有春风的储流箱700发动机，后来有的钱江贝纳利这个702发动机。你看这不巧了吗？这是连离合跟春风700都一样，用的是日本富士这个品牌，离合片也一样，也是富士的。这边有富士的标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再来看一下离合大鼓，钱江有离合大鼓小鼓的制造能力，好，这个离合大鼓也是富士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发动机的刚劲行程跟春风的700也是一模一样，配件通用率几乎达到100%。因为以前春风的配件比较贵啊，现在是降价了啊。以前修储流箱700的时候，为了给车主省钱，很多配件都去拿这个贝纳利的702来用。所以钱江最大的好处是，它不仅把进口车的配件价格给打下来了，国产车配件的价格它也打下来了。这个机器的问题在这里，由于链条脱落，把这个小盖子给打烂了。哎，你说巧不巧？以前春风650也会犯这毛病，所以链条的松紧度大家定期要检查一下，在中间的位置上下摆幅3到5厘米即可，太松了不行啊。这个小盖子你看碎成这样了啊，这一个打的还算轻的了，好修复，也就是2个螺丝孔，需要铝焊补一下，做个4分。看一下主副轴的轴承，跟春风700也是一样，用的是日本的 NTN 的。要知道贝纳利钱江喜欢用8环的，钱江贝纳利的发动机用 NTN 轴承的真的不多，很少。之前发的带421的拆机视频，里面轴承有 NTN 的，那个估计是因为 ZX4R 的发动机轴承用的也是 NTN 的。然后这一台呢，可能是春风也用 NTN 的。还有一样的地方，春风700这个气门挺住啊，顶部也是做了 DLC 工艺处理。哎，这个702也是。哎，你们说巧不巧？认为巧的给咱点个赞啊！后面还有巧的地方呢。这个钢头呢跟春风700可以通用的啊。然后这个气门也跟春风700一样，用的是我们江苏长营的气门。长营气门确实挺厉害的，铃木啊、本田都在用，而且还在我们江苏，找机会都想去看看。看一下这个钢，也是电镀陶瓷气钢，跟春风700是一样的，而且还都是江门的朝阳气钢。这两钢要是把上面的字儿给抠掉，你根本分辨不出来哪个是春风700的，哪个是钱江贝纳利700的。其实这个事儿吧，说巧也巧，说不巧也不巧。因为朝阳气钢绝大多数国产主机厂，甚至一些大贸都在用朝阳气钢的陶瓷钢，春风和钱江更不例外，都是朝阳气钢给做的供应，以致春风700是锻造活塞。来看看这个钱江贝纳利的702，跟春风的700的活塞啊，可以说是一模一样，还是里面字不一样，把字抠掉了你根本分辨不出来。工艺也是完全一样，裙部有涂层，顶部做了微弧氧化工艺处理，也都是锻造活塞。所以说我开头那句话，大家认为是不是有点道理？我的怀疑是啥呢？春风先做这个700发动机，钱江也想搞一个，毕竟凭啥你能仿传祺，我就不能仿传祺，是不是？然后他们的很多配套商又是同一个，于是有可能是这样子，把配套商拉一块儿，来，春风找你们弄啥了？一模一样的，给我来一份。好了，这只是猜测。来看一下瓦片。曲轴瓦呢是正常使用痕迹，然后这个平衡轴瓦有漏铜，这个平衡轴瓦要换一下。曲轴瓦是祥生贝克的同级瓦，春风700也是祥生贝克，看连杆字母283MU，你们说巧不巧？春风700的发动机型号也叫283MU，然后呢，春风700是杖段式连杆，这个702就不是的了，还是常规的。拿出连杆给大家对比一下，右手的呢是春风700的连杆，这杖段式的几乎看不到缝隙，大家看见没？感觉是一个整体的。再来看一下曲轴，曲轴呢钱江是自己生产的，春风这边是由青岛德胜代工的，所以曲轴呢看起来是不一样的，但是可以通用。再看一下石龟链，都是征和的石龟链，征和也是钱江的配套厂之一。好了，把春风700的曲轴跟钱江700的曲轴放一块儿，大家对比一下。春风700这个齿轮还没装，他们的曲柄是有点不一样的。下面这个是春风的曲轴，我知道啊，钱江的人都看到我这个拆机视频啊，你们淡定一点啊，哈哈哈，我没说702不好啊。这样看702用料也是很不错的，比502、552都要强，还强不少。春风曲轴这里有高频淬火，它每个连杆轴距上都有，所以大家别老盯着那个贝纳利552，702才是好东西啊，而且价格又不贵。这边把这2个螺丝孔给它搞定就行了，铝焊补起来打孔，公司就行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